李佳，这恁买的啥东西呀？这人家雨露自己买的嫁妆，我说我给他掏钱的，他非不让自己掏去。哎呦，嫂子，我都不能让你光掏了，你看那车都是恁给我陪嫁的。这是洗衣机吗？买了个洗衣机。这不是男方买的吗？咱女方不用买呀。哎呀，他说说领养他们那新家缺个洗衣机，他都买了个。雨露，你都是信呐、你这东西都是人家男方买的，你这妮儿啊，你都白说话了，中不中？咋的呀？反正那谁买不都一样吗？俩人以后一块过日子的，都能使嘛以后。这多少钱呀？反正也花了几千块钱。哦，几千块钱着呢。这买的啥东西？这雨露买的，李佳他们给雨露买的嫁妆。我先当家叫我使吧。哎呦，我这使都这样了，人家雨露自己买的嫁妆，你不给他买嫁妆吗？你还使人家的嫁妆，你啥意思呀？那你要这样说，我都不同意了。我本来都不同意的，你别这啥。你不同意，你先当家叫我使了，等到以后了商量好了，你再买。咦，妈，你说这两事块美的还一天天的，你能让我咋办呀？你说这会儿啊？你都别管了，这洗衣机卸下来放俺这院里，你别找。对，这到时候跟俺出门子得放这还的嘛。你说话还怪厉害的，我还没使呢。你没使的，你不使，家里边那不是有自动洗衣机吗？哎呀，有头吗？你来，我看的呀，这你买这你说怪舍得的，花这些钱，给你妈一分你多少都舍不得。那你去给买个去呗。这叫我买去。不是妈，这东西我感觉，是吧？这离家去招呼着买的，你都别再要了。这人家雨露自己掏的钱，哦我不掏钱。那你不是去招呼着了吗？我就去看看，那有啥了？老表也去了。啊。哦。他们弄不上来。哦。那一会儿没个家。买这里买那里，经我的同意了不？我答应了不？妈，这回俺都不用经你同意，你都别管起来。我是他妈的，不经我的同意啊。尽是陈的雨欣，搁这拽都拽不下来，你还搁那边拽住，对上。啊。你过来，你抬来嘛。好，那你拿下手机来。你给弄走，别让搁这光瞅。别说那些了嘛。我自己都能背动，你又不知道。沉的很，他这个洗衣机。走，快背吧，俺家去吧。妈，你照顾去。那都照顾我那院陪，我咋着我都给你照顾。先放俺这院当陪嫁。陪嫁了他再买，这我先使。你就照顾你。我正好也没有啥。雨露招呼着，别叫三轮掉起来了。哟，哎，忘了。咋的？那不就在开山人拉到我院都不知道吗？那台阶这，走再抬着。不是妈，这别吭气。那我先放这边，要使也是那。我跟你说了，我到时候出门子，我就搁俺嫂子这儿出门子，我想给这放俺嫂子这儿的。来，你抬着后头一点。招呼着点啊。哎，我说叫你那白冷，都说你了吗？你就照这两妹都这样。先放这边来嘛。先放这吧，等接下来给它放到那边去角落去。这写的还有字的呀。嫁妆暂时不安装。你说你那一人，哎呀。钱拉着。哦。我那边拉不拉上来，说不定你今天都丢。这妮儿啊，我都说你这东西真不用咱自己买，知道不？杜雨生啊，我说几遍了，你别说话。咱们以后都能使嘛，这买了一个这不都是他买的吗？啊，你买的这不正好我使吗？这不呀，你要领养再买个，这不都用完吗？咱又不用花钱。你也别吭气了，我也没让你买嘛。没让我买，我也不愿意。行，中了。那个，咱这都先放着吧。到时候我说去。到时候去买个喜字贴上去，中啊！这算俺陪嫁的。人家雨露自己买的呀。哎呀，给雨露你手机，我做饭去啊。雨欣，你既然我搁这吃饭，今儿呀你也没少出力。好。下回冰冰那事咱俩过来说。哎呦，给手机给。走。